全部是胶水粘的，连基本的温控都没有。来，我们看看它怎么宣传的。别再用微波炉热菜了啊，有这个保温菜板就够了。智能加热，自动保温，不用反复回锅热菜，吃1个小时菜都还是热的。这个暖菜板都是采用钢化玻璃的面板，不仅结实耐用，还非常好打理。视频通话暖菜板，咱们拆开看看。来，大家看这个12条，本产品只供家居饮品保持恒温使用，如做其他用途，风险由使用者自行承担。不对吧？这不是叫保温菜板吗？怎么又变成了只供家居饮品使用呢？如果真出了问题，这不是妥妥的免责声明吗？接下来咱们试用一下。开关在这里，等待一会儿，我刚测了一下温度，现在已经有74度了，还在不断的升高。这个不行了，我闻到一股烧焦的味道，我怀疑这里面连基本的温控都没有。哇，看，现在已经84度了，我们不能再插了。咱们拆开看看里面到底有没有温控。这个好像连基本的螺丝都没有，大家看一下，都是胶水粘的。我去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是发热线吧？就这东西，连最基本的温控都没有，没有任何的过热保护，就这么个东西，你敢拿出来卖？我们来烧一下，看看这个是不是阻燃的材料。一点就着啊！这是钢化玻璃吗？这东西简直就是谋财害命，大家避雷。